今天我问了一下 ChatGPT， 艾尔登法环 DLC 02会何时发售？他说不知道，甚至都不知道艾尔登法环会不会有 DLC。相信各位玩家都在等艾尔登法环付费 DLC 的消息，甚至有很多人和 ChatGPT 一样说不会有 DLC 了，因为老贼去做装甲核心了。或许是没有看我之前做的视频，也或许是听信了其他谣言，老贼都已经把装甲核心6总监的位置交给山村胜了，何来他又去做装甲核心6的说法呢？野鸡营销号害人不浅呀。不仅如此，最近关于 DLC 的假消息满天飞，前两天有人号称泄露出 DLC 的实际游玩截图，第一张截图上有一把被还原的葛弗雷的斧子，第二张是一个未知的洞窟，第三张是费岸米凯拉支线中酿酒师的衣服。但很快史克尔都比以及其他油管 UP 就来打脸，毕竟这些内容都是很容易用 MOD 做出来的，并且无论是万代南梦宫的水印还是图片里人物与地面的水平关系都有问题，所以几乎可以确定以上截图是假的。就在昨天，油管上另一位 MOD 大神 Lance McDonald 在他付费会员 Discord 频道里的一些发言被泄露出来，让我们了解到与 DLC 相关的一些新的内容。首先还是和之前说的一样，竞技场就是 DLC01， 游戏里竞技场的内容就全部被标记成了 DLC01。 当然 Lance 也说了，即便这是 From Software 发布过最狗屎的 DLC， 它也确实是个 DLC。 早在8月份他就已经知道 DLC01 的存在，那时所知道的内容要远比现在多，更好的 PVE 体验，新的敌人和武器都会加入进来，但没有新地图，并且原定计划是9月就发布 DLC01， 然而后面不仅内容缩水，且一直推迟到了 TGA 前夕才发布，也就是我们最后看到的那个狗屎 DLC01。 按照 FS4 的传统，一般第一个 DLC 是会小一些，但目前这个小到连他曾经计划的内容的1/5都不到，确实狗屎。不过随后几天 Lance 还是在他的频道里更新了信息， DLC02 会来，并且会很大，除了不知道具体的时间，该有的都会有，只不过现在 Lance 还不知道是否有新的游戏机制相关的内容被加进来。我认为 Lance 的话基本上是可信的，所以我们完全可以期待即将到来的 DLC02， 其体量应该不会小于黑魂3的第一个 DLC 艾雷德尔之境，这也就是一般第一个 DLC 的正常体量了。同时按照 Lance 上次从获得消息到 DLC 发布的时间间隔来看，我们或许有希望在3月看到 DLC02 的发布。2月的8号9号万代南梦宫会发布上一季度的财报，或许也会有与 DLC 相关的信息，当然也有粉丝迫不及待了，他自己动手来做 DLC。 油管上也有粉丝放出了他制作的 DLC 宣传片，命名圣托利娜，毫无疑问这是个关于米凯拉的 DLC。 你觉得他做的如何呢？留言区告诉我们吧。我是手残的光头麦克叔，点播关注不迷路。